赶快上得来，又个是对楼梯上得来，又个伫个金华酒店。咱来看到受伤这个人是前行政院长唐飞。两个月前哦，台年当署长高先滚，就是伫个一间饭店的这楼梯家挂的下得楼，准啊安尼过身去。即马咱来看到这个是唐飞嘛受伤啊，不过今下加载伊是无性命危险，所以即马警官处特别来进行调查了。咱来看发现讲哦，这唐飞所挂的楼，这楼梯嘞是毋是行进前高先问所挂的楼，这楼梯同款嘞？伫个饭店方面是表示讲哦，是无共楼梯。不过即马进前高先问所挂的来这楼梯要来做一个改善了，主要是这中庭的楼梯嘞无符合规定，因为伤过宽，中央必须要有人会当扶的所在，所以这跨度超过三公尺，必须要增加中央扶手。饭店今仔答应讲三月底进行会改善完成，目前暂停使用。一步一步伫咧楼梯上打好仔，豆豆仔行。因为金华饭店又搁传出公安疑关，受伤的就是前行政院长唐飞。是不小心就跌倒了吗？哦，所以只是跌倒的地方比较敏感而已，一个朋友的聚会。董辉在第二十二号参加宴会，为三楼的金华轩加了楼，虽然有花花手，但技术脱卡，拔了五个坎马，摔到二楼，马上被人送到病院。有开过一个小的显微手术在肩膀的部分，然后手术因为是显微小手术，所以手术很成功。然后预计明天或后天可以出院。这个手术的地点，整个楼梯每一个坎马宽度拢同款，大约是18公分。但是楼梯的跨度有短有细，上宽大约63公分。脚步若是踏无好，有可能就发生意外。而且类似的状况已经不是头一摆。北市府发函要求金华爱红楼梯，讲的就是顶一摆，但你当作高雄稳跋倒的楼梯，详细看两个地点是真近，一栋是被认为是同一个所在，但饭店强调顶个月带你当作高雄稳跋倒的所在是为三楼宴会厅行落去，甲东区即个跋倒金华轩楼梯的距离30公尺是无同款的楼梯系统。好在东区当过手术了后，两三天内就会当出院了。以上是新闻综合报道。